嗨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我的频道。今天谈为何要投资。首先呢，要投资的第一个原因肯定是为了抵抗通货膨胀。第二是为了做到复利效应。聊聊我自身的经历吧。最近呢，又想起我的一个铺满，它是哆啦 A 梦造型的一个小铺满。里面存有大概100块钱左右的硬币。由于铺满的硬币出口被卡着，就很难将里面的钱取出来。其实想想，这么多年过去了，里面的钱数额没变，还是100块钱左右。可是可以非常确定，钱变小了。因为铺满里面的钱没有做到复利效应，就是所谓的钱滚钱，利滚利。金钱一定会贬值，差别只是在于速度的快慢。背后最大的影响就是通货膨胀的关系。有人形容通货膨胀就像是一头猛兽，侵蚀你的财富。你不投资，钱变小，购买力自然而然下降。试着回想5年前、10年前，一碗面多少钱？而在今天呢，又涨价了多少？第三个原因是为了增加被动收入。我相信绝大部分的成年人在职场上都是受聘为雇员的工作，而非创业当老板。在这情况下，无论是工程师、医生、律师这些专业人士职业，或者薪资稍微低一些的工作，其实都只是一份主动收入。差别呢，只是在于薪资的高低。若想要在正职以外再增加收入，就得靠兼职或者靠被动收入。被动收入的好处是不受时间的约束。反观呢，通过主动收入，你一天再多也只能将自己的24小时献给老板。第四个原因是可以达成财务目标。人生在不同年龄阶段会有不同的需求，比如买房、孩子未来的教育基金、自己的退休金等等。理想的方式是以年为单位，赶紧给许多年后的财务目标，在现在就做好投资规划。最后一个我认为的终极原因，实现财务自由。财务自由是指个人不需依赖工作的主动收入来维持生活，通过被动收入就能够应付生活费用和日常开销，达到财务自由，并不是说一定不工作、无所事事、漫无目的的生活，而是可以选择工作，而非依赖工作，不再是为了生存而工作，而是可以跟随自己的内心，做自己真正热爱的事。要夺回你的自由，就必须达到财富自由。有了这个条件，才有办法摆脱生活的枷锁，过你喜欢的生活。当然也不必看别人的脸色做人。我相信学习投资，通过各种不同的投资工具，是有办法达成财务自由的。趁早开始学习投资，越早越好。接下来简略的讲解5个投资工具。第一个先谈股票。想要通过股票投资获利的方式只有2种：资本利得
和股息收入。资本利得 capital gain 是通过低价买入股票，高价卖出股票来赚取差价。股息 dividend 是上市公司将部分利润派给股东。如果一家公司盈利和营运现金流良好，董事会决定派发股息，那么股东就可以收到现金股息。股息收入对长期投资者来说是非常有吸引力的，因为提供了一种被动的现金流。第二个投资工具是债券。投资债券的获利方式是利息和资本利得。比较常见的债券类型是国债和公司债券。你购买债券就相当于借钱给发行方，发行方会定期向你支付利息，这个利息被称为票息，通常是每半年或1年付一次票息。除此以外呢，投资者也可以通过买卖债券赚取差价。投资债券的门槛比较高，会以投资者的资产和收入作为要求，只有符合条件的投资者才能直接投资债券。因此，许多小资本的投资者退而求其次，通过债券型基金参与债券投资。第三个投资工具是大部分人会比较接触到的房产投资。相信大部分人都会听过老一辈说，最好是投资房产啦，10年涨1倍，说自己住着的有地房子在过去几十年升值了多少倍等等。其实这些说法不完全对或错。房产的价格真的会因为通货膨胀、市场需求、区域发展等等的因素而增长。如刚刚老一辈所说的，其实是享受了当时通货膨胀和国家经济发展的红利，这么多年后才看见自己的房产增值那么多。这一套坐享其成方式并非完全以自身的投资功力而得出的结果。目前马来西亚的房产非常看重地点，房产投资已经很难以低买高卖赚取丰厚的差价利润。许多地点是供过于求，增值空间有限，比较多投资者是通过出租房产，通过租金收入获得现金流。若租金收入高于所有开销，比如房贷、税费、维护费等等，剩余的部分才是你的利润。房产投资特别需要注意国家政策和利率。房产投资入场门槛高，买卖过程需要经过许多程序，流动性比较差，流动性不如这4瓶的其他4种资产类型。稍微突出的优点是可以通过银行贷款、杠杆做投资。第4个投资工具是黄金。黄金是一种历史悠久的资产，通常被投资者当成避险工具。黄金投资的方式有2种，分别是实体黄金和纸黄金。纸黄金是通过银行或者金融机构开户。黄金投资只有以价格上涨赚取差价而获利，因为黄金不产生收益，黄金本身不会像股票或者债券产生股息和利息，带来现金流，是绝对不会的。这一点也是巴菲特坚持不投资黄金的原因。最后一个要讲解的是加密货币。加密货币历史不长，史上第一个加密货币是 Bitcoin 比特币。
2008年由中本聪发布比特币的白皮书，2009年比特币诞生。除了 Bitcoin 之外，还有许多其他加密货币，比如 Ethereum、Solana 等等。加密货币也是以通过低买高卖赚取差价，也可以通过质押、借贷和挖矿等的方式获得回报。必须特别强调，加密货币市场波动巨大，比刚刚讲解的所有投资工具波动要大许多。其实你仔细看，可以发现我所讲解的5个投资工具是分别5种不同类型的资产。市面上还有一些投资工具，比如外汇、古董、艺术品，这些今天就不谈了。另外呢，基金也没归纳在里头，因为基金大部分都是股票型、平衡型或债券型基金，已经类似于刚刚我所讲解的部分。然后呢，我也没有把定期存款 （fixed deposit） 当作是投资，因为在我个人的观点，定期存款不算是投资，因为存款的利息无法有效抵抗通货膨胀，最好的情况只是保住本金，就仅此而已。到最后呢，讲说，这是我的频道第1个视频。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内容，请点赞和关注。如果有任何东西想要讨论的，也可以留言分享。那就到这里咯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